弟兄姊妹平安，为你领受信靠顺服主美好的旨意，安逸本分，接受本分。诗篇十六篇第八第九节，我将耶和华常摆伫我的面前，因伊伫我的正边，我便不得摇动。因此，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灵快乐，我的肉体也要安然徛起。有一只蛇，每一摆拢是蛇头向前爬行，顺找物食。有一日，蛇尾埋怨地讲：为何每一摆拢是你带头？是不是也该换我做一摆头吗？但是蛇头讲什么也不肯将这个头的地位让予蛇尾，安尼蛇尾就将尾溜抵甲伫个树枝上，予蛇头无法向前找物食。最后蛇头只好妥协，蛇尾就真欢欢喜喜的转头向前爬。由于蛇尾无目睭，爬啊爬，就落伫个河堆内消失了。弟兄姊妹，当人不安分于本位时，就是灾难的时刻。佛祖当家将一年来的记忆、当做的事，拢交托佛祖，咱必得平安喜乐。咱三甲来祈祷，掌管宇宙的父上帝，阮尊你为大，你统管万物，阮愿意将家己的性命交托予你。主啊，阮本性骄傲自大，若靠家己必未通成事。伫头前的年日内，阮仍然有真侪的不知数，后会有灾难的恐惊。阮需要你赐予阮顺服的心，甲智慧的灵，赐予阮为你做工的力量，忠心顺从你的旨意。你也必赐福予阮。交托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